买冰箱送男友，这样的事你想不想要？近日，李女士买了一套二手房，中介公司的小匡就是她的直接联系人。房子到手后，她就想着要购买一些家电。此时的小匡却说自己有一些渠道可以帮助她，因为他以前就是在电器城上班的，自己买房小匡也帮了不少忙。于是李女士对他特别信任，于是在他的介绍下，李女士就认识了陈老板。之后李女士也在陈老板的店里先后购买了1万多元的家电，货款也是直接微信转给了陈老板。但是发货日期到了之后，陈老板却不给他发货了，理由是小匡在他那里借了钱，到现在还没有还给他。以前小匡和陈老板的微信联系中，他都称李女士为媳妇，于是陈老板就想着，反正自己的货还没有发给陈女士，这样算起来自己怎么也不会吃亏，就非常痛快地把钱借给了小匡。可是在小匡借到钱后却消失不见了。如今李女士想把这些电器拿走，就必须要把小匡欠的6000元补上。可是现在李女士却说自己和小匡根本没有关系，而且非常严重的怀疑是这2人一块欺骗她。她说小匡和她说过和陈老板是10多年的朋友，但是陈老板却说李女士就是小匡的媳妇，是那种夫妻关系的联谊。他给我编的。哎呀，都有记录了嘛。然后我们媳妇儿，他把快速选好啊，我们媳妇儿那天来复活啊，那天来确认哈。这样的说法，李女士怎么能接受？随后也见到了小匡。他只是买房子。他只是我的中介而已。中介，他装房子，他是我买的精装房。哎，我跟他两个没得啥子情人，也没得啥子，也不是结婚，啥子夫妻任何关系都没得。你们是不是耍朋友嘛？没有，只是说别人有好感而已。没有任何关系了，我看着他谈话。他也终于承认了他和李女士的关系是他自己编的，是因为自己对李女士有好感，又想着最近自己的手头有点紧，而又刚好给陈老板介绍了生意，就想着和他借点钱用于周转。而且小匡还说自己并没有以李女士为自己老婆的身份借钱，更没有说是要用电器作为抵押。后来陈老板也终于说了实话。匡的话是找你借吗？是找你省钱吗？还是说他把我把这个李老师的货款还点回来用哦？他是找我们借款，然后我们是名义上都是把冰箱款给他扣了噻。他明面没说冰箱款，但是他付过来，我们就是冰箱款就没给他扣的。就这样，李女士买了点家电，无缘无故的多出了一个男朋友，还卷入了一场经济纠纷中。那小匡既然承认借了陈老板的钱，那他为什么不还呢？随后他也解释了原因，因为他之前做生意亏了不少钱，现在是真的没有钱来还给陈老板。最后他表示愿意写一张欠条，1分不差的还给陈老板。随后针对2人的这件事询问了律师，律师表示小匡和陈老板借钱属于债务关系，而陈老板与李女士之间是买卖关系，两者完全是独立的关系。陈老板没有权利去扣留李女士的电器，只能找小匡讨要债务。那么大家对这件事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大家留言讨论，期待你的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